出的敌人。我听说，在这座森林的某处藏着一座沙漠森林。太好了，是鞘圆黄鞘形虫。我们来看一看力量提升。真厉害，太完美了！石头是必杀技哦，也要注意对手的必杀技哦。加油！太棒了！真厉害，是救急必杀技沙漠森林到底在哪里呢？到下一个森林看看吧。第二个敌人，婆婆，看来你已经听说了沙漠森林的事了。真厉害，是救急必杀技挨了你的必杀技，真厉害，是救急必杀技婆婆，让我带你去沙漠森林吧。第三个敌人，这里到底是怎么了？连一根草、一棵树都没有。太棒了！婆婆，这就是你在寻找的沙漠森林。真厉害，是救急必杀技太棒了！太悲惨了，这么一来，昆虫跟精灵全都没法存活下去了。最后一个敌人，阿大，这座森林也是你搞出来的吗？真厉害，是救急必杀技你以为是我创造这座森林的吗？你真是太无知了！真厉害，是救急必杀技太棒了！阿大，不要再做坏事了！给我记住！恭喜你，你是1级的甲虫王，可以
到特别关卡对战哦。特别关卡，这是最后的对战了，加油！